23年前，你们的先祖护送圣上，一路杀到了泰安殿。在那场血战当中，有很多人战死了，但是他们的荣耀却留了下来。这种荣耀流淌在你们的血液当中。我问你们，你们是否愿意为纵马归程的永安王闯出一条血路？吾等愿意。好，众虎贲郎听令。 全军准备，半个时辰之后出发。是。我认得你，无双城大弟子卢玉宅。我也记得你，雪月城的雷无节。错，哪里错？我又不是我那个笨蛋师弟，我记性好得很，见过一次的人一直都会记得。名字是对的，这称号错了。哦，你离开雪月城了？那倒也不是。 此行我不是为了雪月城而来。天启寺守护，列东方卫，青龙。天启寺守护，我小时候也曾听说过一些堪称传说的故事。青龙卫，那是剑心有梦的心月。你手中的剑，应该就是位列天下名剑第4的新剑吧？那你更应该庆幸。 与传说一战。不过，在这一战之前，我有2句话想要送给你。这第一句话，同样是使枪的，你不如我千落师姐许多，距离我三师叔更是差了108000里。还有一句呢？这第2句，同样是大师兄，你不如我大师兄唐莲甚多。就这。 你们无双城还想争夺天下第1，还真是可笑。列阵！我最讨厌就是列阵这种东西了。曾经，昆仑剑仙说道：“这剑是孤气，剑是孤独的，剑客也是孤独的。像这种结群之举。” 更是不入流。哼！可我听说剑心种也有世传剑阵。剑心种1000人剑阵，守护剑种圣地，固若金汤，岂是你们这种花把式能比的？我的情报中，你不是一个这般话多、这般喜欢挑衅的人。也许是跟着某个喜欢冷嘲热讽的人时间久了。 也沾染了一些不好的习性。我以前也是一个谦逊有礼的热血少年呢。你在拖延时间，这都被你看出来了。啊不，你们10几个人打我1个，我拖一下时间怎么了？啊？哼，没用的。除了我们无双城以外，想杀他的人太多了。你拖延了我们的时间，只不过是换了别人去杀他。 至少我们无双城只是想留住他。有多少人想杀他，就有多少人想救他。至于你们无双城想要留他，你可知道，若是他听到你们这样说，会怎么回你们？如何回我？
呸！起阵！报！发生了什么事？将军，前方有人拦路。有人拦路？什么人敢拦我们的路？此路不通。你是何人？敢拦我洛城军的去路？天启四守护，朱雀，列南方位。你是那位前辈的后人吗？念在当年他对圣上的情分上，还请姑娘让开。哼！你知道这条线什么意思吗？过此线者，杀！将军，给我杀了他！是。我以一枪入逍遥，助你重登天启成龙位。以一城养一剑气，孤剑先着凄凉剑意，真是名不虚传。去年今日此门中，人面桃花相映红。人面不知何处去，桃花依旧笑春风。枪仙前辈怎么来了？我说姬若风为何要重新开武榜？原来是白小堂有了新的继承人。你父亲呢？父亲重伤未愈，便只能由我代劳了。为何重新开武榜？想给过去的江湖一个结论，也想给未来的江湖一个开始。哦，有点意思。枪仙前辈这一次也入了冠绝榜前3甲，但仍比骆青阳稍逊一筹。枪仙前辈有自信拦得住他吗？我大师兄，他也是位列2甲，可在雪月城每天我都揍他。占着大城主的位置，每天就知道喝酒酿酒，这种人我见一次打一次。这是我孝敬那位凄凉城城主的。凄凉城，北离开国之时，这里本也是一片繁华之地，可惜气候变幻，居民南迁，最后破败至此，被人戏称为凄凉城。后来剑仙独居于此，世人仰慕，称为木凉城。以一人为一城，这种气魄，真是令人敬仰。来了。走吧，这个人无意出城。您是怎么知道的？他剑鞘上的剑意已经告诉我了。不愧是冠绝榜上的高手对决。真是看不懂。不过我的礼物还没有送出去呢。你可以学他呀，长街飞酒。试试吧。礼已送至，走了。这就是姬若风的女儿啊，白小堂新的继承者，也是新的白虎。
官，您的茶。你们这儿经常下雨吗？是啊，我们这儿常常下雨，尤其是到了这个季节，有时候雨一下就是大半个月呢。客官的家乡是在很远的地方吗？是啊，我有2个家，都在很远的地方。那客官来这儿是做什么呀？杀人。客官，您可真会开玩笑。小二，你这里有酒吗？有是有的，不过不是店里卖的，是我放起来准备自己喝的。可以卖给我吗？我按3倍的酒钱给你。不是什么好酒，客官客气了。您稍等。客官，酒来了。这是什么酒？10个铜板1壶的酒，哪有什么名字呀？就是自家酿的老糟烧。老糟烧。老听他们提起，也不知道这里的酒和雪落山庄的是不是一样。雪落山庄是什么地方？我也不知道。他们中的一个说是门前落雪，门后飞花的文雅庄园，另一个却说是一间破客栈，也就比你这间茶铺大那么一点儿，而且四处漏风，屋顶破洞。小二，这间茶铺暂时被我包下了，2个时辰之后你再回来吧。客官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你忘了我刚才说的话了吗？我来这里是为了杀人的。赶紧走吧，再不走，怕是来不及了。你们可知道什么是真正的新剑吗？就是剑心之圣，可号令万剑。你们的剑都惧我，自然也不会是我的对手。好了，我已经亮出了我的底牌，你们是不是也该拿出你们的底牌了呢？无双剑侠，我已经期待很久了。师傅，半步逍遥，半步剑仙，你怎么来了呀？哎，你不害臊吗？臭小子，你胡说什么呢？哎，你们干脆别叫什么无双城了啊，改名叫个什么无耻城算了吧。先是10几个人打我一个，以多欺少，那也就算了。现在老城主也来了，以大欺小还要脸吗？宋城主，你比我师傅都还大几岁吧？您要对我出剑？剑炉内有剑道，剑炉外才有生死。我壁炉不出，始终再无半点精进，所以今日出城到此。
就是说，用我的血铺你的路。喂，我姓雷，雷家堡的雷。你知道我们姓雷的人都是声势大，不怕下。听闻宋城主年轻时，曾对天空劈出一剑，那一剑之美，就连那迁徙的燕子都转头飞了回来，围绕在那残留的剑气上，盘旋不止。所以，您叫宋燕回，可今日一见，还真是失望至极呀！你，当一个剑客忘记了自己出剑的意义，那就失去了剑心。一个失去了剑心的人，又如何能成为剑仙呢？宋城主，你还记得你拔剑的意义吗？拔剑的意义，当年你给了我一剑，让我明白了我拔剑的意义是守护。如今，我也还你一剑。你想要成为剑仙，那可能得从拔剑开始学起了。只有一剑，定胜负。你太狂妄了。我还年轻，可以狂妄。师傅，当一个人只为练剑而练剑的时候，就失去了剑的灵魂。弟子宋燕回今日出城，为什么一定要出城？为了练剑。无双城中不能练剑吗？为何非要去城外？因为城外有不平氏，燕回愿为不平氏拔剑，为天下人拔剑，为所有受苦受难的百姓们而拔剑。你说的对。这些年，我一心只想为胜过雪月城而拔剑，却把那些事情都给忘了。师傅，还要追吗？不用追了，追不上了。杀多少人？300、500，还是1000？我不想杀人，但如果你还不撤军，那来多少，我便杀多少。你确实很厉害，但你也太小看我洛城军的实力了。今日，我洛城军便与你在此血战到底。走。
叶子营。不，他们要冲阵，列阵防御。 以后还会死很多人吗？会，战场就是这样。赢得够快够迅猛，就能越少死人。杀多少敌人不是目的，打赢这场仗才是最重要的事情。好，那我们就快点赢下来。你很喜欢楚河对吗？他叫萧瑟。 又是你！我以为会有千军万马拦着我，想不到只有你一个人。听说这几年，你的内力虽然不能用了，但你仍然没有停止棍法上的修炼。我一直在等这一天，这一天与你再战的一天。你不必和我虚张声势。如今你的经脉刚刚重塑，若论境界，最多不过是自在地境。你拿什么和我打？今天不会再有人来救你。我不需要别人来救我，就凭一个金刚凡境的你。 不错，这几年磨砺之后的你，的确比当年强多了，有资格与我一战。也许你会奇怪，为什么这一路回天启，什么阻碍都没遇到？那是因为有人替你拦下了，而我，他们自然是拦不住的。只可惜，我还不想杀你，因为我的徒弟想跟你有一场更公平的决斗。 我期待你成为真正高手的那一天。哈哈哈哈哈哈！等到那一天，我再来杀你。薛成大师兄，果然名不虚传。天启四守护之玄武，列北方位，这才是我来这里的身份。听说你年纪虽轻，却已精通唐门的第一暗器手法——万术飞花。今日若能一见，也算荣幸。我虽是唐家人，可终归是为萧氏人而来。 我没有暗器，有的只是这一拳、一掌，还有这7杯酒。天书、天玄、天机、天权、玉衡、开阳、瑶光7盏星夜酒。 天境，果然是好酒啊！
垂天海域，方才那些不过是孩童的游戏。我曾做少年戏人间，见那世间最盛情。我曾一曲唱尽凡尘歌，与那作茧不悔人。我亦曾恍然一梦入10年，见飞鸿江湖，苍茫骸骨，英雄林立，拔剑高呼。楚河，皇叔，回来了。我还没有看到那座城。让道。撤！撤！还跟当年一样，是匹桀骜不驯的野马。只不过现在小马长大了，我看没人再能控得住它了。侯爷，有群人在靠近。有多少人？ 听起来像是约有几百人。这里怎么会有这么多人？还有多远？不到1里。全军戒备，准备迎敌。戒备！侯爷，叶姑娘真是虎父无犬女啊！ 一直听闻你身体孱弱，久战都很吃力，没想到你这策马狂奔之时，气势一点也不输你父亲。侯爷过誉了，此次我擅自离开天启，也请侯爷见谅。无碍，你和楚河是从小长大的好友，我相信。那侯爷的意思是，不相信我的父亲了？你们叶子营号称虎狼之师，你父亲更是虎狼之首。 只可惜我们可以共谋天下，但不能全言信之。我们应该是来找同一个人的。你父亲和我约定，看1年之后谁能抢到你。侯爷还惦记着抢人之事呢。雪月城这位姑娘，貌似应该是经历过一场大战。怎么，你们遇到敌人了？区区洛城兵，算不上什么敌人。有点傲气。 你们也算是为他抵挡了一波敌人。我们从天启赶来，倒是半点事都没做，没资格和你们抢。想必叶姑娘也想明白了吧？是，我明白。我们谁都抢不走她，因为她不会听我们的。但我们可以支持她，就像现在这样，我们追逐在她的马后。走吧，我们回天启。小姐。 我们也要去吗？跟到天启城下，你们再回去。是。月姐姐，那个蓝月侯信不过吗？千洛，这天启城的人不能轻信，萧氏皇族的人，更是一个都不能信。玉，若依姑娘，可是要去天启？当然。那正巧了，我也要去天启，不妨同行。好你个雷无极！ 没看见你师姐在这儿吗？只记得跟你的叶姐姐说话。千洛师姐，我好不容易从无双城手下逃出来，你可别把我给打死了。无双城，白王也出手了。嗯，的确是出手了。不过他们的意图应该也只是阻拦，并没有想要追杀的意思。大家都到了，唐莲也应该出发了吧？也不知道他现在在哪里。嗯。 担心谁也不必担心他，有了他，事情便能安然的解决。我们只要回天启等着他便是了。千洛师姐说的非常有道理，雪月城大师兄那可靠程度天下皆知。咱们天启城再见吧。你还剩2杯酒了。
可你们也只剩下一个人了。我看得出来，你已经没有力气了。你还剩最后一杯酒，但我想，你应该不会再喝了。我不会再喝了吗？我虽然第一次见到如此神奇的酒，但我知道，再喝一杯，你必死无疑。可是我不喝，我又怎能活得下去？大路朝天，各走一边。你们死了人，也废了人，技不如人。我们身为杀手，杀不了人反而被杀了，也没有什么值得抱怨的。你们暗河说话还真是冷酷啊！可你们暗河算什么东西？能与我雪月城谈条件？莫怕呼啸万军雷霆，莫怕江海风起。绍兴越尽天涯海心。我就算不用暗器，我也可以使出这一招万术飞花。光阴逃不行，我自命逍遥，我随行。那千金酒，还不如我一身轻长江击涛行。我自知天高无穷，尽千山万朝情。我心如水尽，无畏这无名。乘风鸣，沧海云传万丈平。江湖一梦，扰乱世间。多少烽烟，踏歌掌心。大道三千，说不尽。不如这一生先留下少年心。小莲，爹娘今日就要出远门了，你在唐门一定要照顾好自己啊！阿爹，你们要去哪里呀？一个很远的地方，不过1年之后我们就会回来的。莲儿知道了。好，嘿。爹娘，你们怎么还不回来？莲儿撑不住了。你叫唐莲，我叫唐莲。每年的这一日，你都在这里等着，已经3年了。爹娘说，他们1年后就会回来。你的父母不会回来了。
以后你就跟我一起生活吧。我叫唐连月，今后就是你的师傅。爹娘，你们是不是当年和我一样，躺在一个没人认识的地方，静静等死？要不要喝杯酒暖和暖和？这大雨天躺在这里，一定冻僵了吧？喝吗？为什么不喝呀？如果你来是为了羞辱我，我劝你最好死了这个心。唉，跟唐连月说的一样，是块石头。以后你就多了个师傅，我叫百里东君。你是那个百里东君？对，就是那个比唐连月还厉害的百里东君。莲，你这次一走，我们又要多久才能相见？每次只有任务的时候，我们才能相见；没有任务时，仿佛我就像不存在一样。是不是在你心里，我根本就不重要？不是的，只是我在别人面前，你是肩扛天地的大师兄，怎么每次到我这儿就变得吞吞吐吐的样子？难道怕我吃了你不成？是连月师傅告诉我，让我在雪月城等一个人，以后要守护这个人，完成一件很重要的事情。只是这件事情会很危险，我怕连累到你。可我不怕被连累。瑞，我一定会回来找你的。到时候，我不是雪月城的大师兄，也不是唐门弟子，只作为唐莲来找你。什么时候？完成师傅交给我的使命之后。真想再喝一次师傅酿的酒。